还没走到石科系，就可以看到排队长长的人龙。福大一年一度的石科万圣特殊口味冰淇淋，究竟是什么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同学，我想问你，说你吃的是什么口味？我吃的是巫婆的毒苹果。那你觉得味道？我觉得苹果加乌龙茶感觉蛮清爽的。那你几点过来排队？我大概12:40的时候到，所以排了大概50分钟。这次石科冰淇淋以巫婆的毒苹果、美杜莎的红宝石、充满万圣风情的命名，代表的其实是乌龙茶苹果，还有洛神梅子。一开始我们在试桌的时候，都会吃到很多很难吃的成品啊，然后等到我们终于调对的时候，那个吃下去。哇，那个笑容是藏不住的啊，你真的会不由自主的笑出来啊，就觉得就是这样子了，对，真的超过100分。觉得他一开始吃的时候不会有很重的梅子味，但是就含一下之后就会有梅子的味道跑出来。然后我觉得洛神好酸啊，但是很好吃啊。除了冰淇淋，福大一粒麦也推出万圣节糕点，不止造型俏皮，用料还强调天然无毒。因为万圣节嘛，所以一定是会跟南瓜这个产品有结合，也刚好万圣节这段时间就是台湾南瓜的产季。那我们这次选用的南瓜是那个宜兰罗东那边的小农种的，那基本上是无毒的啊。像南瓜这种食材，它基本上含了很多贝塔胡萝卜素，那种贝塔胡萝卜素其实是抗氧化能力很强的食材。它的甜是来自于南瓜的甜度，所以它跟一般的奶油饼干吃起来不太一样，就是还不太会有那种化学的感觉，吃起来很清爽。以粒麦和石科冰淇淋都使用当季的食材，陪辅大学生度过美味的万圣节。记者郑玉萍、洪柔欣采访报道。